说起香港娱乐圈中的亲兄弟或亲姐妹或者艺人，相信大家都能想到姜大卫、秦沛、尔冬升、汤镇业、汤镇宗、钱小豪、钱嘉乐、杨怡、杨卓娜、王浩信、王伟彤等。而星途发展差距甚大，应该要数事后杨怡跟姐姐杨卓娜，师弟王浩信与弟弟王伟彤。大家好，这里是一只西西利，今天给大家先盘点一下香港影坛的姐妹组合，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一、梅艾芳和梅艳芳。电影《梅艳芳》中有描述两姐妹的片段，小时候她们一起登台演唱，后来一起参加歌唱比赛，姐姐梅艾芳被淘汰，梅艳芳以第一名的成绩进入演艺圈，之后一路发展顺利，成为香港影坛唯一一位歌后影后并称的艺人，是公认的乐坛大姐大。凡是谈到梅姐，对她无一不是仗义豪爽的评价，对朋友、对粉丝和歌迷皆是如此。为演员争取权益，为刘嘉玲事件出头抗议，保留粉丝送的每一个礼物。两姐妹感情比较好，梅艾芳也在演艺圈活跃过一段时间，参演过《警察故事》续集、《一触即发》等影片。令人遗憾的是，她们有家族遗传病，都败给了宫颈癌。姐姐梅艾芳2000年去世，而梅姐也于2003年12月30日离开了我们，永远怀念梅姐。二、袁秋和文雪儿。姐姐袁秋，七小福之一，洪金宝和成龙的师姐，入门早，早期担任龙虎舞师，还客串过007电影《金枪人》，算是早期的帮女郎。虽然武术功底扎实，但女龙虎舞师很难闯出名头，于是80年代息影嫁人，回归家庭。后来她陪师妹试镜功夫剧组，周星驰无意中看到她抽烟的神态，立马拍板由她出演包租婆一角。无心插柳柳成荫，假如不是陪师妹一起试镜，不是碰到周星驰，不是演了功夫包租婆迎来事业第二春，袁秋现在也不会被人提起。相比姐姐袁秋，妹妹文雪儿的演艺之路很顺利，一出道就演了女主角，后又被楚原看中，邀请她参演古龙小说电影，塑造的小公子、铁心兰等形象备受好评。文雪儿经常反串男角，扮相俏皮可爱，在家世长篇武侠剧《鹿鼎记》中参演韦小宝一角，而且是影视剧上第一位韦小宝。90年代初，文雪儿息影退圈，直到近几年才重新回归演艺圈，参演过《逆缘》《黄金有罪》等剧集。三、冯素波和冯宝宝。姐妹俩都是童星出道，和沈之华、陈宝珠、萧芳芳、徐佳燕、王爱明并称七公主。姐姐冯素波取得观众记忆中的形象大多是婆婆角色，比如古天乐版《神雕侠侣》中的孙婆婆，或是吕颂贤版《笑傲江湖》中的雅婆婆，再者就是吴启华版《倚天屠龙记》里的金花婆婆。冯素波参演大妈、婆婆、皇妃这一类的角色，演技过硬，虽然戏份不多，但也令人印象深刻，如今依然是港剧中不可缺少的演员。冯宝宝天才童星，是林黛的干女儿，小时候就是个万人迷，参演过《雨夜惊魂》《夜光杯》《孤儿流浪记》等影片。不少童星长大后渐渐被市场抛弃，但冯宝宝一直很红，80年代电视剧中塑造的杨玉环、武则天、孟姜女、西施等角色是很多人的童年回忆。90年代曾凭借《新不了情》和《92黑玫瑰》对黑玫瑰，两次斩获金像奖最佳女配角。前不久息影多年的她，还和谢贤主演了《杀出个黄昏》，颇受好评。四、森森和班班。这对姐妹知道的同学可能不多，她们都是歌手。姐姐森森曾是 TVB 欢乐今宵的开国功臣之一，和郑少秋有过一段恋情，后嫁给李小龙的弟弟李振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她曾在刘德华版《神雕侠侣》中出演过陆二娘一角，后来又客串了电影《孤男寡女》，如今已退圈多年。妹妹班班的演艺事业更顺利一点，参演过83版《射雕英雄传》里的韩小莹，在《武则天》《八仙过海》《西施》中也有精彩的表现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她在1985年应邀客串中国中央电视台春节联欢晚会主持一职，如今也已退圈多年。五、田妮和田妞。姐姐田妮少是知名影星，在李翰祥电影中表现出色，多次出演李瓶儿一角，与此同时也参演过不少金庸古龙小说电影，诸如《天涯明月刀》《天龙八部》《神雕侠侣》等。
80年代邵氏落寞之后，客串过《何必有我》《替枪老豆》等影片，随后和丈夫岳华息影。但丈夫岳华是个好戏之人，新世界之后复出加盟无线电视台，塑造了不少经典角色，诸如珠光宝气的贺峰、巾帼枭雄之义海豪情的军爷等。只可惜岳华2018年就不在了。妹妹田妞，不少观众第一次认识她应该是《少年英雄方世玉》里的苗翠花，和张卫健演一对母子，堪称搞笑二人组。其实她很早就成名了，早在1977年和傅生搭档出演过电影版《射雕英雄传》的黄蓉，后凭借《弟弟日记》《女子学校》《我爱太空人》多次提名最佳女主角。近些年工作重心放到内地，正在播出的《星辰大海》也有她，饰演方兰飞一角。6、陈秀文和陈嘉玲。姐姐陈秀文，香港知名歌手、主持人和演员，90年代曾凭借《一号皇庭》系列、《再见易逝老婆》、《马场大亨》备受关注，古装和时装扮相都很漂亮。黄日华曾夸赞她：“我最欣赏的女艺人就是陈秀文。”另外，《再见艳阳天》、《穆桂英》系列、《少年英雄之洪文定》也有出色的表演，后续还参演过电视剧版《倩女幽魂》里的蓝魔，《少年杨家将》中的佘赛花。可惜这样一位演技精湛的女演员如今已淡出。陈嘉玲大家可能比较熟悉，曾被黄百鸣挖掘，参演《开心鬼》系列成名，和袁洁莹、罗美薇等人并称开心少女组。陈嘉玲长相有辨识度，虽然在武侠七公主、玫瑰玫瑰我爱你中有不俗的表现，但在竞争激烈的香港影坛很难出头，后来更是被骗拍了一部大尺度影片《五通神》，但也没有因此走红。也许是早早看清楚了，90年代中期就退出了演艺圈，之后转战商圈。7、梅小青和梅小慧。姐姐梅小青，香港才女监制，丈夫刘家豪也是 TVB 金牌监制，江湖人称小青姐。她打造过很多经典剧集，也捧红过不少新人演员，代表作《洛神》《金牌兵人》《法阵先锋》系列、《宫心计》等，最后一部戏是2020年《法阵先锋4》，重启昔日经典 IP， 但没有获得好口碑。如今《法阵先锋5》已交给其他导演，梅小青专职幕后，而妹妹梅小慧专注台前演出，擅长出演一些傻大姐的角色，和周星驰合作过《师兄撞鬼》《无敌幸运星》《漫画威龙》，也参演过《至尊记状元才》《摩登如来神掌》等影片。电视剧方面最经典的一个角色应该就是《皆大欢喜》里的石美了，经常爆出金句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他曾和曾伟权有过一段恋情，可惜曾伟权2020年就不在了。8、杨卓娜和杨怡。对于杨怡，很多人或许还有印象，但是对杨卓娜却几乎没有印象。虽然出身同一个家庭，两人的发展却大不相同。杨卓娜出生在1977年，24岁那年参加了港姐的竞选，虽然最终获得了第五名的成绩，但是杨卓娜还是进入了无线。签约后，杨卓娜并没有立马开始自己的演艺工作，而是成了一名主持人。她甜美的形象也获得了无数香港民众的喜欢。在看到身边的人因为拍戏获得更高的热度，杨卓娜却没有多大的反应，而是继续自己的本职工作。直到2005年，杨卓娜才逐渐地向影视剧发展，慢慢地在一些热播的港剧中都能看到杨卓娜的身影。如今，杨卓娜已经进入这个圈子20年的时间，她仍然出演的是一些不知名的配角，很多人对于杨卓娜的印象就是杨怡的姐姐。面对自己的处境，杨卓娜也看得开，她和妹妹杨怡之间的感情还是依旧，但是因为两人的差距大，还是经常被人拿出来做比较。杨怡比姐姐小2岁，但是却比姐姐更早地接触演艺行业。早在1999年的时候，杨怡就加入了无线艺员培训班。2003年，她在电视剧《智勇新警戒》中饰演了一位未婚妈妈，她还因此获得了飞跃进步女艺人奖。这次的获奖也让杨怡的演艺之路越来越顺利，她也开始在影视剧中担任女主角。随着《怪侠一枝梅》《大唐双龙传》的热播，杨怡的事业不断上升，也有越来越多的观众喜欢杨怡。在杨怡事业飞速上升的时候，她也会为姐姐争取角色，但是因为杨卓娜的知名度不是很高，只能出演一些配角。2009年，古装剧《宫心计》播出，引起了一部收视狂潮，也成了两岸三地最精彩的宫斗剧。
杨怡在里面饰演的是姚精灵一角，是全剧中最大的反派，因为她的精彩演绎让观众也对姚精灵恨得咬牙切齿。杨怡的付出也得到了很好的回报，她凭借这个角色获得了 TVB 42周年万千星辉颁奖典礼上获得最佳表现奖和我最喜爱电视女角色，成为了万众瞩目的视后。杨怡在那之后的事业更加的顺利，在成名后，姐姐杨卓娜作为娱乐节目的主持人还采访了杨怡，两人在一起的画面非常的和谐，看到妹妹在努力这么多年后获得了荣誉，姐姐也非常的高兴。除了以上介绍的八对姐妹花，还有江心燕和江希文，两人曾在吴启华版《倚天屠龙记》中演一对母女，还有汤洛文和汤乐瑶这几对。话说你们都认识吗？全认识的话绝对是资深影迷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到评论区留言，别忘了点赞分享哦。